爸妈，有一件事我想跟你们讲。爸妈，最近我身上发生了一件有一点奇怪的事情。我最近就是身体开始有一些变化。嗨，爸妈，那个好久不见了，很久没回家了。要用什么方法告诉我的爸妈、我的另一半，还有我的猫，我决定要出柜了。那跟人家讲你女儿是同志比较难，还是跟人家讲我女儿会通灵比较难？都不会，但是我也不太会主动讲，因为我觉得可能基于我是你妈妈吧，我想多一点保护吧。这个纪录片里面，我这两个部分都会被看到了。都会在片子里面被呈现，对。然后我们今天聊天的东西也会在片子里面被收录。那因为等于播出就有点类似出道、出柜是吧？叫出柜是吧？是。算出道吧？出道叫出道啊？算出道。出道比出柜更严重是吧？老师们呢，他要办一个传讯的分享会，在台大的一个会议厅里面，观众好像来了接近100个人。我看人越来越多的时候，坦白说我是越来越紧张。我一直让自己要放松，我不断告诉自己要放松。坦白说，我根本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也很怕我会不会坐在台上的时候根本什么讯息都没有，然后只好谢谢一下台一鞠躬。我们第一个把它接生下来的这个第6次元的高龄，它叫做芬多奇，他非常开心的在这里要跟大家说几句话。谢谢大家今天来到这边跟我们相会。今天我们要将6次元的能量引渡下来。6次元是什么呢？其实你们每一个人都跟6次元的自己有连结。有人称之为指导灵。于是，那么今天我们就是要把每一位你们的指导灵跟你们的连结变得更深。这样做有什么好处呢？这样，当你们在幸福的路上有所迟疑，十字路口不知道往哪边转的时候呢，你会听到我们的声音。我们与你们同在。你们会感觉到那一个时空的自己，看着更大的局面，知道自己的路要怎么走。于是你前方的路不再像是一个迷宫，你会晓得这里要左转，这里要跳跃，那里你要等待一下。我想要再把主持棒交出来，我想把它交给你，就是你，不要转。好，跟我们分享一下。出来的问题都会得到可能是其中一位高龄给你的回答，所以你可以提出来。我想明白我的要为这个世界做些什么，结合在一起的那工作到底是什么这样子。我们可不可以请这个部分是第6次元的这个年轻朋友的他，请帮我们说说话。来，芬多奇，他很高兴。现在是第6次元的你要来跟你说话哦，好吗？其实你知道方向的，那个方向一直就在你的心里，但是你害怕的是不知道自己有没有这个能耐做得到。我现在告诉你，你做得到，因为我跟你在一起，我的能耐加上你的能耐，我们加起来非常的了不起哦。每一个人都有灵魂，对吧？你们大家都认为每一个人都有灵魂，然后在这个身体里面，而其实灵魂在每一个次元都存在。
你们拥有多次元的自己，你们其实全都是连接在一起的。你只要跟更高次元的自己连接上了，你就会知道啊，我要往那个方向去。这就是他告诉我的声音，不是我告诉我自己的声音。更高次元的我告诉我了，因为他看到了，我现在看不到，可是那个次元的我看到了，而我们都是一起的，就是这个道理而已。谢谢你，我爱你。我也爱你，因为我爱你就是爱我自己。你可以出来跟他拥抱。那我们现在的开始要怎么开始呢？我想征询现场哪一位朋友愿意先站出来，我们来投石问路，从一个问题开始。你已经摸鼻子了，请站起来。你已经摸鼻子了。1分钟没有讲出来，你要给我500。哎，呀，就是那个。就是你现在哽住的东西，来让它流动，因为你现在的能量代表了利益到我们所有大家的人，也协助你把那个能量冲破，然后我们再来进入静心。我很想知道孩子们发生什么事，我不知道怎么帮他。好。孩子现在怎么了？来站起来，让这些能量可以站起来，代表自己，代表妈妈。因为他石头打了，又来了，打了又来了，照了，完全没有看到石头，可是回到家一直喊痛。那我可以请问吗？他是什么地方结石？肾啊、膀胱、尿道都出现过。这孩子现在几岁？28了。28岁。请教你，你在怀他的时候，家里有什么故事？怀他的时候，是的，家里发生非常多的事。在你现在讲非常多的事的时候，第一个跳出来是什么事？人与人相处的事情。更清楚一点，谁跟谁的相处？我和妈妈、婆婆 ，OK。其实也没有发生什么事，只是我比较不爱说话，但是我不说话却造成他的误解，就变成说，我好像不喜欢他，事实不是这样的。事实是什么？事实我没事，我只是不爱说话而已。不爱说话是什么事？就是我碰到事情，我会放在心里面。你为什么碰到事情会把事情放在心里面？因为我不想把事情渲染的太……事情渲染的出来会发生什么事？发生什么事啊？其实我也不清楚因为我就觉得那个家有一点乱了谱了，就是让我惊慌。因为我是刚去的新成员，所以呢，那个时候我发现每一个人都不是很好相处，所以我只好默默地坐在自己的房间里。但是默默地坐在那里的时候，又造成了更多的问题出来，变成是我不好相处一样，就造成了非常多的就是无关紧要的一些传言。就让我压力来了，所以当我怀他的时候，我压力非常的大。你也可以到前面来，没有问题，因为你心里面是有期待着东西来见九皇子的。我想这是你可以交出来的时刻。因为从小到大，我跟我母亲的连结，我自己认为还蛮深的。
那就是这过程当中会有很多的纠结。纠结的原因是因为当身边所有的外向或朋友看到母亲跟我之间的相处，大家会觉得说她对你是有爱的。可是我个的感受是，如果是爱，那为何是控制？为何是当你表达你想表达的意见的时候，他用不一样的方式去强迫你去接受他的方式？好，没关系，我们从这个地方回来。好，我们没有办法使任何一个人改变，对，除非我们先转变了，我们周边的一切才会改变。所以从这里，我想先请教你，你跟爸爸的关系比较疏离。你从小就很疏离吗？或者你曾经很爱他？因为我跟我母亲之间其实很少谈论到我爸爸，所以呢，如果现在九皇子他取代了你的妈妈的能量，你可以对他说什么呢？女儿，我必须告诉你，我真的很爱你。我没有想要把你当成我的筹码，我只想好好的陪伴你，陪你走过一段很快乐的日子。所以，不要带着很愧疚、很无奈的心情，好好的选择属于你自己的道路。我们两个都放下吧，放下我们之间的纠葛。从你怀着他，从你进到这个家，从他还牙牙学语不会说话的时候，你把他带大的这一路上，你对他的爱，以及你对他的辛苦，在一个新的环境里融入的那一个辛苦，他都知道。他知道你就是世界上最棒的妈妈。妈，谢谢你这么辛苦的把我们养大，背负了太多太多的责任，你辛苦了。我们要不要通融自己？松开来的感觉怎么样？把担心放下来，挂爱放下来，那些牵挂也就可以离开了。那我从跟你出柜到现在，我算一算也18年了哦。这18年你有担心过吗？或者是我跟爸爸，主要是我们不了解，也不晓得怎么问你。不管怎么样，你永远是我的女儿。哎呀，如果外面还不太能接受这样的情况啊，那我希望你不要受伤。我只要你快乐，找到人生快乐，人生快乐，跟最好的伴侣这样子。听完妈妈这一番话后，我心情顿时也开朗了起来。或许灵性出柜跟性上出柜一样，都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难。对于爸妈，他们在乎的只是我会不会受伤，会不会快乐。
今天很舒服。你都怎么跟人家介绍你女儿啊？现在我觉得很少介绍。是哦。为什么？因为我觉得以前会觉得啊，我会讲说啊，我女儿什么成绩很好啦，我女儿什么考试念北一女的啦，就是她表现很好，所以我们都愿意这样子栽培她，会讲这一方面的啦，嘿啦。那现在呢？啊，现在我觉得还是大了，你有你自己的主张啊。那我这一路走来，你有担心吗？就是，例如到现在你会担心吗？以前是骄傲，现在是放心，然后，应该希望他有个骄傲，就你走到后来，对不对？是能够放出光彩的。你觉得跟别人说外人啊，跟外人说，女儿是同志，或者是女儿会通灵，这两件事，你觉得哪一个比较难开口？就在星期五的晚上，大家脸上挂着笑容，好好把握今晚，明天就让我睡到自然醒。芬多奇如何看待大宝这个潜水员？我觉得这个潜水员很有趣，因为他常常想要往东去的时候，我要往东10公尺，但是呢，他大概往前游了2公尺以后，他就会停下来，然后停下来思考说，往东10公尺那里真的有好东西吗？然后呢，他就会看看西边，看看南边，看看北边，然后通常在这个时候，如果待太久，他就会呼叫潜水教练。我就只好告诉他，往东没错，往东没错，你要去了你就去吧，不管东边是什么，那就是你想要去探索的，你就是要去到那边才知道是不是你想要的东西啊！你都已经决定了，你就是要去。如果你不去的话，你就停在这个3公尺的地方，你能够得到的体验是什么呢？我卡住了。你来潜水，你就是要来享受那个在这里驰骋、在这里自由的探索的那一个体验啊！所以呢，我永远都是在鼓励他探索，要去探索更多，要去探索更多。